在风和日丽的一天，有趣的事情正在一名少年的房间发生着。我们可以透过画面看到非洲树脂螳螂正津津有味地享用着蟑螂大餐。透过摄影机把画面放大，我们可以清楚发现的蟑螂正在激烈地挣扎着，努力地逃离张生有史以来最大的危机。可是仍抵不过非洲树脂螳螂的镰刀。若是仔细观察，非洲树脂螳螂正在吃着它的头呢。现在，我们的摄影师要将微距镜头装上，就是要将最完美的画面呈现给观众。好的，我们可以看到非洲树脂螳螂可以说是相当的害羞，只要我们的摄影师拿着摄影机一靠近，便会后退，使得摄影师没办法清楚的拍摄。看来我们不专业的摄影师放弃了。现在，我想害羞的非洲树脂螳螂正受到我们摄影师的惊吓后，处在原地一动也不动，犹如树脂一样。如果想知道更多关于昆虫的趣事，欢迎锁定不定时更新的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